讲到这大量的鸡卵是对巴西来的，张也承认讲这一期写了唔对，有甲这2000盒的鸡卵装落去。事后水也讲这标示错误会另外做处罚。啊，若讲到这巴西入来鸡卵有先洗过，洗过了后呢是无甲再喷一盐膜啊。事后水也讲这批鸡卵目前无歹去的情形发生。大量卵片伫专门咧卖巴西卵，因为有效日期标示了唔对去，去互食药署要求爱落市改正。新北市卫生局12嘛扩大稽查，发现新北并无咧卖，毋过退回仓库发现8盒，有效日期是10月7大量的卵。食药署表示，这批卵是标示了唔对去的，会甲裁罚。目前专门回收2000盒的卵，已经卖出一半。若是无细日期买到的消费者，会当按规定来退货。若是已经食了的，嘛免烦恼，因为还未过期。标的是10月5号，对啊，到10月5号，他就比赛那种。那这一批的蛋品的话，总共是有2000盒，然后他有先做一个概估，预计可以回收大概600到900盒之间。根据了解，专人继续购买这批巴西卵，回收了后，敢会当转做卵汁等加工来使用。农业部表示，有问过牧场，这批巴西卵有做喷蜡的处理，所以保存期限有到4个月，并无问题。不过文件顶悬并无特别注记。若食药署是确认卵经过大量洗选了后，并无搁喷蜡，不过目前并无变质的情形。从我们报验资料里面看不出来它有没有涂蜡。保存4个月期限的这些蛋，有看到在4个月内有变质腐败的情形，我们会再持续关注。国民党立委不满超市进口卵争议真济，13去监察院တင်情。洪明凯甚至质疑农业部长陈吉仲讲白贼。公布海关的资料指出，8月份也是有进口572吨的巴西卵，持续还是有进口，是不是陈吉仲自己又在打脸自己了呢？农业部发新闻稿表示，关务署顶悬的资料是会为海关放行会当领的时间，上尾一批巴西卵放行会当领的时间是8月17，目前已经全部拢领。佫一再强调讲，巴西的卵上尾一批到位的时间是7月17，了后就无佫进口。记者综合报道。